手动挡为啥简单，知道吗？因为简单。呸！这车啊，响，老严重了，里头干碎了。这里边啊，我猜应该是碎了。你们猜它应该啥碎了？看这个上面，全是铁屑呀。我们来考古一下，看看什么东西碎成这样。咱们就啥也不动，就这么硬看，看看能不能看出来。看看这面，这儿呢。看看这个位置，就嗷嗷叫唤啊，是这个波叉没挂进去，这波叉磨坏了。那不对呀，那铁屑哪来的？你高考考多少分？624。你把大学否了，干修车了？就喜欢这个，没毛病。这儿呢，铁屑这儿来的，里头的轴承干碎了，在这儿呢。你看，这就是因为手动变速箱简单，都不用拆开都能看到里头啥坏。手动变速箱起步打滑，离合器起步抖动，压盘飘飘了，踩离合器响，分离轴承坏了，离合器抬开之后响，输入轴承坏了，就这点玩意儿。有一些手动变速箱啊，你挂档的时候有咔咔响声，两种原因啊，要么是离合器没分离开，要么是同步器啊磨损了，出现的响声。来看一下，就啊响啊，这小子坏了，全磨碎了，磨掉那些渣子啊，全在这儿呢。